轻轻叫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你的眼睛，看看忙碌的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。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季风干。战火依然存在的消息，雨山白水飘零，燃烧少年的心，是真情融化成音符，倾诉遥远的祝福，唱出你的热情，伸出你双手，让我拥抱着你的梦，让我拥有你真心的脸。多谢10月1号快手直播，首先多谢 PayPal 的支持，多谢网友 Alan 和一位不想公开姓名的海外朋友，加拿大多伦多林太、新加坡 SP 邓先生、加拿大温哥华的袁先生、香港网友 H、 新加坡徐先生、伦敦的 KT。 多谢银行过数支持、KK、 港岛西区黎先生、 MimiHello Kitty、 柴湾文先生、王立天先生、阿妹、瑞玲姐姐、美妍姐姐、玉玲姐姐、阿明姐姐、阿宝、嘉生，同埋喺香港一位唔想公开姓名嘅女士，仲要多谢李欣妍先生、王小姐、红喵姐姐、新加坡龙先生、阿 Man、 YK 姐先生、陈先生、瑞玲姐玲姐啊，陈先生，跟住系玲姐。网友李小龙、KW、 陈先生、何姐、麦兜大侠、钟先生，同埋一位唔想公开姓名嘅海外朋友，仲有谭友世先生、三藩市谢女士、王白，多谢透过微信支付支持嘅内地嘅波、内地嘅西兰花、内地彩霞姐姐、内地似曾相识燕归来、内地嘅心静如水、澳门嘅吴先生。都多谢 通过支付宝好特别、支持的小飞侠，还有直播间呢送礼物给我的朋友。这段时间呢、没什么加演，都没什么商演，多谢这班好朋友对我的支持，你们的支持呢可以给我改善直播，继续想去北京寻找机会，继续找原唱心歌给大家。多谢晒，我们天晚再见，不是星期六再见啦，多谢，谢谢10月1号快手直播大家的支持。首先要感谢 PayPal 的支持，谢谢网友 Alan， 还有一位不想公开姓名的海外朋友，加拿大多伦多的林泰、新加坡的 SP 邓先生、加拿大温哥华的袁先生、香港网友 H、 新加坡徐先生，还有伦敦的 KT。谢谢银行过数支持 ，KK、 港岛西区黎先生、咪咪、Hello Kitty、 柴湾文先生、黄乐天先生、安妹、瑞玲姐姐、美贤姐姐、玉玲姐姐、阿温、阿宝、简先生，还有一位香港不想公开姓名的女士李恩贤先生，还有黄小姐、熊猫姐姐、新加坡龙先生、阿 Man、 YK 谢先生，还有陈先生、林姐、网友李小龙，还有 KW 陈先生，还有何姐、麦兜、大侠、钟先生，还有一位不想公开姓名的海外朋友谭友士先生，还有三藩市谢女士，还有黄渤。谢谢透过微信支付支持内地的波姐、西兰花、彩霞姐姐，还有似曾相识燕归来，还有心静如水，还有澳门的吴先生，还有透过支付宝支持我的小飞侠。另外呢，还有在直播间送礼物给我的朋友，这段时间没有接演，没有什么商演，感谢你们对我的支持。有了你们的支持，可以让我继续改善直播，继续有信心，
继续上北京寻找机会，继续找原唱新歌给你们。感谢你们，我们下次直播再见，就是周六，周六再见，YouTube 再见，拜拜。